好，好，我们继续。我们还有是这个工具，那么这个也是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越狱以后呢，大家需要比如说给大家看一个这么个东西。好，给大家看个东西。现在呢，我有这么一个需求，比如说，来注意看，我现在呢这儿有个微信给我挡住了。这样，我把它重启一下吧，我把这个Springboard 的程序重启一下，不让它这个 view 挡住，我不能触摸这个微信了。哎，可以。我这样搜索一下吧，这样微信。好，来大家注意看，我现在启动了个微信，这个家伙还在这里啊。好，那么这个是我就是为了这个演示呢，单独给大家注册了这么一个微信号。好，那么打开这个微信号以后呢，然后我点一下这个发现，点一下发现以后，点一下朋友圈，点一下朋友圈以后，注意点一下朋友圈以后，然后呢，我这儿是不是有一个？哎，注意看，小明同学有这个人吧？这个人是不是发了一个微信？发了一个微信以后，接下来注意看下面是不是有一堆评论？有一堆评论，有点赞的，有评论的，有一堆回复，有这么些功能。我想问大家，如果让大家实现这功能的话，下面这一堆你每次加一个，比如说我这儿加一个评论，加个什么？加一个哈哈，哈哈哈哈。好，加这么一个评论，点击提交，是不是又加了一条评论？如果让大家实现这个功能的话，你会怎么实现？下面加一个一个评论，你会怎么实现呢？你是每次当用户加一个评论的时候，这儿创建一个 label， 创建两个 label 吗？还是这儿怎么实现？如果是你的话，你会怎么实现？大家肯定都有自己的实现方法，但是大家想不想知道微信它这是怎么实现的？它这个每次你评论点赞的时候，它这是怎么实现的？想知道它这怎么实现吗？它这儿告诉大家吧，它这儿是用一个 UI Table View 来实现的，每一行这是一个 cell， 每一行这是一个 cell， 它这是用 UI Table View 实现的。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如果要想看一下这个微信它这怎么实现，这该怎么做呢？这儿就用到了我们的另外一个工具，就是这儿给大家介绍这个 Review 这个工具。通过这个 Review 工具，就可以在看到其他任何一个应用程序，这个实现的这么一个层次结构。但是有这么几个前提，第一就是你要想看别的应用程序的这个层次结构是怎么实现的，必须在一个越狱的机器上才可以看，在非越狱的机器上是不能看的，这是第一。第二，如果说这个应用程序它自己做了一些保护，比如说人家判断如果是越狱的情况下的话，就不给你怎么显示，这样的话也是不太好看的。比如说支付宝，它就做了一些判断，它判断如果这个支付宝安装到了越狱的机器下，它就会做某些特殊处理，这样的话就不会让你看不到。好，那么接下来咱们不说废话了，看一下怎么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东西啊。好，首先我们要用到一个工具，是这个 Review 工具。这个 Review 工具在哪里呢？在给大家下发资料里面，今天公开课里面资料里面有一个叫做 Review， 大家直接把它解压，解压以后直接双击运行这个就可以了。这个是破解的，你就找到这个程序安装包显示包内容，然后呢把里面这个看在哪里，把这个文件替换一下，替换成我们的这个文件就破解了。但是我们这儿不需要破解，我们这儿试用版就可以了，不需要破解，我们试用版。返回到上一层。好，我们呢这里不需要破解，直接用它就可以了。好，首先第一步就是把这个解压，以后解压出来这个应用程序，直接双击它就打开了。好，那么但是直接打开它以后呢，可能还不能用。比如说给大家打开一下，我这已经装好了，直接打开。打开以后注意，我们这儿打开以后，这儿是不是已经有微信了吧？但是告诉大家，默认大家打开以后这是没有的，为什么这是没有的呢？这是没法连接你这个微信的。原因是你得在你这个手机上也得装一个插件，一个是这个电脑上这个 Review， 再一个就是手机上你得搜索一下这个Review， 得搜索一下这个 Review， 在哪儿去搜索呢？还是我们的 Cydia 下面，在 Cydia 下面去搜索这个 Review 插件，这个名字叫做 Review Loader， 把它装一下。来给大家再简单演示一下，在我们这个 Cydia 里面，
在 Cydia 里面搜索什么呢？搜索我们这个 Review Loader。好，稍等，这个没有加载完。好，在这里点一下搜索，点一下这个搜索。好，在这里输入一个 Review Loader。看了吗？这儿已经出来了，直接搜索这个 Review Loader，直接点一下它，安装一下就可以了。安装完这个插件以后还没完，还得设置一下，因为这个插件是允许让你这个 APP 被别人去监视、去分析，但是你得告诉人家你要让别人监视分析哪个 APP 呢？咱们是不是要让他监视分析那个微信啊？对，所以说点开，点开以后找到我们设置，找到设置里面以后，然后往下滑，滚，往下滑，看到这儿了吗？是不是看到这个 review 了？点开这个 review， 点一下，然后里面呢 enable applications， 你要让哪个应用程序，让哪个 APP 支持这个被别人监视呢？看一下，哎，它这儿有一个加载失败，稍等一下啊。哎，重新点了一下，加载成功。注意，我手机上有这么多个 APP，我要监视哪个呢？我要监视这个微信，就把这个开关打开。把这个开关打开以后，这样的话，你通过这个桌面应用程序 Review 就可以监视这个微信了。把这个打开以后，这个时候在这儿选的时候再选。好，哎，我重新把这个重新，哎，注意这儿再选的时候是不是没有这个微信呀？你需要把微信这个应用程序启动一下。好，我把这个退掉。哎，等会儿，退掉，没用的都退掉。好，退掉以后，我们看一下，目前这儿是不能选微信吧？好，我把这个微信启动一下，把这个微信启动一下。等会儿啊，点一下微信，启动微信。好，启动微信。好，当这个微信 APP 启动以后，稍等。好，启动以后呢，手机已经启动以后呢，接下来在这儿再选，看到了吗？就可以选择这个微信了。选择这个微信以后，接下来它就会在这里给你分析当前微信正在显示的界面，这个界面中的一些层次结构，看到了吗？开始分析了。我不要显示这个，我要它分析哪个？我要它分析发现里面的朋友圈，朋友圈里面的这个，我让它分析这个界面，我要看这儿是怎么实现的，对吧？要看这儿是怎么实现的。好，打开这个界面以后，我们注意看，打开这儿以后，点一下这里，重新刷新一下。好，重新给我分析这个界面显示层次结构是怎样的。好，等着吧，等到这儿分析就可以了。注意这个分析比较慢，它因为是要走这个网络，走我们这个网络，所以比较慢，稍等啊。好，接下来就教大家怎么去看到这到底是怎么实现的。对，那块红色的东西是什么？红色的东西是不是就刚才咱们注入手动去创建那个红色 view 呀？因为它没有重新把那个 Springboard 进程重新启动，所以那个就一直在。等它重新启动一下以后就不在了。好，注意，我们打开以后看整体这个界面是怎么实现的。来，我们点一下，咱们是不是想看这儿怎么实现的？点一下它，点一下它，是不是发现是这儿呀？点一下这里，这是就是我们这个 cell 啊。注意看到什么 table cell， 它是不是自定义的一个类型叫 cell 吧？自定义的一个类型叫 cell。来，我们把它转一下。好，这是不是这个层次结构？来，把这个注意看，我这儿点的时候，大家注意看下面的反应效果啊。点这个 cell， 这是不是又是个 cell？ 这个 cell 表示谁呢？点，看到是不是这个 cell， 对吧？再点，看到是不是这个 cell 又回去了？注意看左侧，再点，是不是这个 cell 就回去了？它这个一个一个的就是 table view 的 cell， 看了吗？缩回去了，对吧？一个一个的就是我们这个 table view 的 cell。这个 cell 里面是不是又包含了一些其他的一些东西吧？又包含了图片啦之类的东西，再点，对吧？好，然后再往上点，我们看上面这是啥？点赞这是啥？点赞这是啥？注意看，哎，不是这个，点赞是哪里？哎，点赞是下面这个，看到吗？是不是都是一个 table view cell 吧 ？OK，那么上面这是什么？这个注意看，整个这一坨是不是也是 table view cell， 对吧？它也是 table view cell，
所以说整体上我们发现整体上微信这些都是，这是 table view cell， 这是整体上微信怎么实现的呀？整体上它这个是一个 cell， 这个一个一个又是 cell， 它其实就是 table view， 就是一个 table view 的一堆的 cell 实现的，对吧？然后呢，我们看一下它这个 header view 和header 和 footer，header 和 footer 哈，它这个是 footer， 它们整体这个 footer， 然后这是 header， 哎，这没看到，这是 header 然后再给大家看一个东西，整体它这个 table view， 这个 table view 是哪儿呢？这个看到了吗？整体这就是这个 table view， 我把这个 table view 一合，是不是都没有了吧？都没有了，就是整体上整个我们看到这个界面其实就是一个 UI table view。通过这种方式，我们就可以很轻松的分析出我们别人的 APP 它就是怎么实现的，帮大家有一个思路哦，原来它微信就是整体是用一个 table view 实现的呀。然后接下来咱们写的时候，是不是也可以写类似于这样朋友圈的功能的话，也可以通过我们这个 table view 来实现吧？好，这就是通过配合我们这个 review 工具，再配合咱们刚才那个 Crypt， 在它运行时动态去注入代码的工具，已经可以做一些分析了。那么这个工具呢，我们就先说到这儿。还有个工具也要给大家介绍，就是我们所说的如何去反编译我们一个 UIKit 这个框架。好，关于这个工具咱们就先说到这儿。这个工具教会大家怎么用以后，接下来用的好不好，得你自己去多用才可以。咱们只是给大家领大家开这个头，入这个门。好，关于我们这个 review 工具先说到这里。